走进萌宠世界，发现更多乐趣。Hello， 这里是萌宠俱乐会，我是小小。熊猫作为我们国家的国宝，身份地位自然是不必说的。看这群大熊猫，天不怕地不怕的模样，大概也非常清楚自己是个国宝吧。那么，如果当真熊猫看见扮成自己的小熊猫时，会是什么样呢？这天，一名游客打扮成大熊猫的样子去逛动物园，他想看看真熊猫见到自己后会不会和自己互动。接着还从饲养员手里讨来苹果，亲自喂大熊猫。熊团子看到对面的假熊猫给自己喂吃的时，居然视而不见，而是非常专注地嚼着嘴里的苹果，完全忽视了对面的假熊猫，这也太不把对方放眼里了吧。而这位游客似乎并不服气，他再次来到另一头大熊猫跟前，没想到这一头熊猫看到眼前的假熊猫也是一样的反应，看来假的就是假的，真熊猫完全不把人家当回事呀。看到这里，不得不佩服我们大熊猫的淡定和智慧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留言互动，小小会每天翻看留言区回复哦。想看更多优质视频，请点击左下方关注萌。